秋江后一只舟，两旁撒下钓鱼钩，钓得鲜鱼姑没有酒，这个样的快活哪里有哪里有。啊，我倒是活人，原来是此八林的斑鸠。此话怎讲？哎，你呀，是个姑姑。秀才取笑。哎，啊，姑姑啊，你叫老汉得神呐、啊？请问公公，哎，你是从早下火，还是方才下火的？嗯，老汉我从早就下火来喽。可曾看见一位啊？相公啊！他是怎样的打扮呢？此人头戴青巾，身着蓝衫，腰系四套，后跟小小侍童，身背琴剑侍相，不知乘何人的船能领俺去了。哦，想起来喽。那位相公啊，他雇二娃子的船往临安去了啊。怎么他去了？嘿嘿，不错，去了啊。公公，哎，我有意雇你这只舟儿前去赶他，不知可赶得上吗？嘿嘿，啊，姑姑啊，雇旁人的船恐怕赶不上喽。如果老汉折纸一舟，好比就地板上擦琴哟，怎么一溜，嘿嘿，就赶上喽。好啊，公公啊，八跳来。哎，不忙，八跳来。哎，不忙，哎，跳。好极哟、哦，哎，带我与他左耍左耍，嘿嘿。啊，公公啊，未曾讲过价钱呐。你要多少？嘿嘿，我要三千。三千？哎，好，我与你三千，快快打听来吧。与我三千，好，乘回来了。哎，哎，绳子上去了，哎。姑姑啊，待我与你打过条班呐、啊。多谢公公。哎，嘿，哎，哎，哎，哈，姑姑啊，上来啊，哎，哎。正是半环文档的啊，哎，上来。啊，公公啊，我未曾打过舟啊。哦，无妨事，待我与你打过佛手啊。哎呀，多谢公公。哎，不要怕，往前走两三步就跨上来了啊！哎，不要看水，哎，不要看水，哎，哎呀呀，不要看水嘛！吓死我了！往前走，两三步就跨上来了，哎，往前走，哎，哎。
哎，阿姑姑啊，口渴吗？我灌的流水。不用。哎，老看我哇，嘿嘿，不配的喽。阿姑姑。啊。你到哪里去呀？我哇，回家吃饭去哟。你家离此多远？哎，不远呐，打过雷都听得见，只有40里路哦。去不到，去不到。哎呀呀，你不能叫我，哎，我这肚皮与你沉船呐。公公，啊，你若赶上那位相公，我定请你吃酒饭。哦，你请我吃酒饭？是啊。你好大方啊，老看我哇，吃过饭喽，与你做耍呢。那你快坐席吧。哎，阿姑姑啊，我送你到临安，只收银3000，不吃你的酒和饭呢。哎，说罢就开船。哎，嘿嘿，哎，哎，快坐席呀！啊，没催嘛，干得上啊！哎，嗯，坐稳当喽啊！嘿，啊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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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嗯，嘿。这水推的好快，把老汉的船都裹起来了。哎呀，这边日货是好，哎，无妨事，下火抽他一下子啊！谈不上了，干得上啊！哎，你快坐歇呀！我退啊，坐。哎，嗯，坐稳当喽啊！哎哎。哎，啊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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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哎，哎，嘿，哎，哎，啊啊啦！哎呀，姑姑啊，你来看呐，我的绳子都忘了去了。催呀催呀，把老汉我都催糊涂了。你快坐席吧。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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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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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哎呀，哎呀呀。今天呐，哎，你就伸了根了，哎，哎哎哎哎哎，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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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哎，公公，吓死人了！哎呀呀，船溜了，将绳子换在我手内，你快快上船来吧！哎呀，老汉的衣服都打透了。哎，哈哈，绳子上去了，喂，哎，哎，嘿嘿，阿姑姑啊，小船赶大船，哎，只用这几口杆，坐稳当喽啊，嘿，啊。
姑姑啊，你我放放柳仙坛仙坛啊，快快开船吧。你来看呐，顺风顺水就是不退嘛。哎，也赶得上了。哼，姑姑啊，慧根呐，我也是九岁。啊，与老汉我打过同根呐。怎么，本宫也也是九岁吗？老汉我话七十九喽。哎，你七十九，我也是九岁，怎好打得同根呢？老汉我把六十岁的花甲丢在秋江河下，那是九岁与你打过同根。打不得。打得。打不得叫我走。鲜花只是落了柳，打不断相思苦。打不断只是在心头，问君难有几多愁，恰见此地江春水向东流。两将就赶上喽，快着西呀。好。